就是相对就保全。根据今天最新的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阿北真的出事了，阿北真的出大事了。因为按照美丽岛电子报里面，他有今天公布了两份民调，一个是他每一个月要做的国政民调，而这个每个月做的国政民调，阿北已经掉到了 17.7， 再根据他的滚动式民调，他也掉到了 18%， 而且你看到这个趋势非常可怕。到上个礼拜五，到大家都登记之后，整个柯文哲都出现了一个雪崩式的下滑，而且这个雪崩式的下滑你还没有看到了顶点。按照美丽岛电子报民调所做的，他的铁票只有 9%， 也就是现在对于柯文哲来讲，还有将近10%的空间要让蓝绿来争食吗？而这10%的空间将是决定未来总统大选到底胜负到底是谁家。另外一个对于柯文哲来讲非常头痛的问题是，民进党间的立法委员王定宇今天居然质疑说，吴欣盈你有没有美国籍？我们知道王定宇是国防外交委员会，他有非常多他自己的一个管道，他为什么要在这个时间突然点名说吴欣盈你的美国籍有没有放弃？而且吴欣盈的回答非常有趣，他居然怎么讲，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你有没有办法提出证明，这才是关键点。而且现在讲到12月5号中选会就要提出报告，难道在12月5号之前王定宇已经丢出了风向，而这个风向真的有可能让阿北的总统大选的门票被没收吗？好，我们今天请到前面的大方首席的财经专家黄叔叔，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视报总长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资深媒体姚文真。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黄伟汉。好，这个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第五位是国民党的桃园市议员黄继平。大家平安。好，第六位是资深媒体赵永轩。大家好。走，现在柯文哲麻烦大了，我都没有想到说，今天王定宇居然去质疑吴欣盈，你的这个双重国籍的问题，你可能没有放弃美国籍。虽然阿北讲你就当立法委员，跟李清安以前不是也这样吗？是。另外就是他虽然说他不相信各家民调，说要找可信赖的民调公司，可是刚刚讲到，从这个礼拜一到礼拜二到今天公布的所有的民调，他的民调全面下滑，他的民调不但全面下滑，这两天公布的民调，他都跌破20%了。而且阿伯出大事了，出大事啊！而且是出大大事，而且这个大事大事不是一条，是三条大大事。三条哪三个大事呢？第一个惨嘛，对，真的惨嘛？为什么惨惨惨杀一啦？为什么这样说？第一个，他不是说啊，这个蓝白很破局之后，民调啊，这个下跌是暂时的这个局面啊，会反弹啊。但问题是，现在告诉你的民调不是这个样子哦，现在是开始稳定的在下滑的状态之下。这个不论是美，你说美丽岛不，你不相信好，其他的民调都是告诉你就是这样的事实。对，第一个这是跌惨的倒台机，跌离惨是什么？他自己那边讲啊，有两亿要这个叫我当副手就好啦，啊，姓余的啦，姓纪的啦，姓魏，哇，一大堆都在讲，现在有人要告发他。而且他有可能会有违法的这个嫌疑啊，开始去告他了。这是第二件事，第三件事，撸大条，他好不容易选了一个吴欣盈来，就像吴欣盈搞不好会没办法参选啊。为什么没办法参选？因为现在才发现到说，他搞不好有双重国籍的问题啊。因为为什么？那今天人家就是问这个吴欣盈，吴欣盈啊，这个是很多年以前的事啊，跟选举无关啊，我不觉得要对外公开所谓放弃证明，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啊。你这不就此地无银三百两吗？大家都知道你要去选总统，最重要的是你要对这个国家忠诚。我们的总统是绝对不允许你有双重国籍，这不是作为国民的 ABC 吗？对，你怎么会讲说那多年前的事，怎么会跟选举无关？对，他跟选举可有关了。对，好，那这件事很多啊。为什么？因为他们要这个参选的时候，都会签一个所谓允许外交部去调查你的，他可以跟外国调查哦。所以这调查最后的结果，这是不会骗人的哦。这个不论是你要不要举证，到时候我们的中选会是可以查到最后的结果。今天中选会已经讲了，是12月5号以前会给大家一个答案。对，没错。所以你知道，这惨惨惨，目前对阿北来说，他参选之路真的是好像看不到希望的感觉啊。而且我刚才讲的，美岛电子报民调今天公布两份，一个是他的每一个月做的国政民调，第二个是他每天做的滚动式民调。他没有想到都是雪崩式下滑，是，而且雪崩式下滑都已经跌破20%了，一个17.7，一个只有18%了。对，昨天盖洛普说他只有18%，好，那今天来说的话，你看有两个美丽岛的电子报的民调，一个是国政民调，国政民调告诉你目前阿北17.7，另外一个就滚动式的这个民调里面来说18。所以17、18稳定掉到20以下，破20了。20以下，如果他站不上去来说的话，恐怕
这个失血的程度会继续失血的一个状况。因为如果看到你掉下20%，你没有办法争足大位，你没有办法争足大位的时候，你会变成别人猎杀的对象。对，而且更可怕的是，过去他最自豪什么？40岁以下、50岁以下，就是20到29、30到39、40到49是我的天下。可是你按照美丽岛的民调里面可以看出来说。他的年轻选票已经在裂解当中了。对，事实上从这个民调里面来说，我们看到几个大趋势。第一个大趋势是什么？蓝绿各自归队，归队了。归队之后呢，宝姐，那过去我们都说柯文哲最厉害就是年轻选票嘛，可他现在年轻选票也在崩解之中。你看，这是之前的民调，之前的民调20、29是39%，30到39是42%，40到49是35.2%。你可以看现在有个数字，你对比一下。都掉了39，掉了大概约莫8%。然后另外一个，这个约莫是30到39，42掉到33，掉了快要10%。另外一个40到49，从35掉到20，掉更多，所以掉了很多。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对柯文哲最不利什么？这些原本我最终你看高以上，这个50岁以上根本就很少嘛。对，但所以他是最铁的这些人呢，现在开始松动了。开始松动之后呢，这搞不好会让柯文哲的民调，如果他没办法止住的话，有可能会更往下滑的一个状况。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局面？因为很简单，很多人说哎呦，这个这几天电视都在骂他，为什么？因为他现在已经升格为全台湾最被讨厌的总统候选人了。他现在被厌恶的程度是所有候选人第一名了。对，因为你只要骂他，大家都觉得哇，好开心。为什么？因为他被讨厌的嘛，就是这样一个状况。你看。这是 ET Today 的民调，民调里面来说，我们就讲有点讨厌跟非常讨厌，就这两块。好，这两块来说的话，过去可能赖清德最高，对，现在已经是变成阿伯了，柯文哲最高，两个加起来的话，这个赖清德大概40左右，但是柯文哲已经42，已经赢过他，短短的时间之内就赢过，变成第一，他所有第一名的就是这个。另外，从这个 TVBS 也是一样，好。不太喜欢，我们就从不太喜欢跟不喜欢的。你看赖清德大概是38左右，那个阿贝已经来到了48，已经快要过半了，几乎两个又一个讨厌他的。所以呢，为什么柯文哲现在变成是他民调会全面性的崩盘？因为大家现在从过去可能还觉得啊没有那么讨厌了，但是现在变得有点讨厌，而且非常讨厌的越来越多了。而且刚刚讲的，今天讲到吴欣颖的事，吴欣颖讲的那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那很久了，这跟选举没关。那当时柯P哦，柯P今天有帮他讲话，柯P今天讲话说，吴欣颖现在是现任的立法委员，如果有美国籍的话，怎么当现任立委早就出问题了。对，但我们今天有去了解，就是说，如果你当立委，写个切结书，对，没错，并没有去查说你真的有没有哦。是，我这等于是信任制的，就像李庆安。对，李庆安当了多久的市议员，当了多久的立法委员，是他准备要选市长了，对，大家才去严格考验说你有没有美国籍。是，就一查，变康了。对，所以现在对柯文哲来说，最糟最糟的是他的副手哇。跟来跟去，那跟着起来美玲叶，为什么这样讲？你看吴欣颖就说啊，这个我不需要公开。然后柯文哲来帮他讲话啊，这是立法委员，如果美国籍早就出问题了，怎么会这样子做？所以，但是我们就讲，现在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们立法委员真的就是所谓信任制。那你看现在炮打吴欣颖的是谁？是王定宇啊。王定宇就马上说啊，我们还很故意说啊，我们倾向相信吴欣颖啦，请吴或柯正出示他放弃双重国籍的证明文件就好啦。然后又说这个不是你个人的事，这是中委员跟中华民国之间的事啊。所以他现在设了一个局哦，在这个地方哦。王定宇这句话，处处有杀机。对，没错。他说你要出示什么？你要放弃双重国籍，对，就代表王定宇是确定吴欣颖你是有美国籍，没错，你有美国籍，所以你要放弃。是，那你有没有放弃？你现在只是说，你就职当天就已经要出具放弃其他国籍的证明文件。这个刚刚讲到，现在整个中选会已经在查了，对，没错。那中选会已经在查的时候，你为什么刚好就在这个时候爆料了呢？对，所以那个杀招已经出来了嘛，要准备这个，好像这个吴欣颖的这个参选资格把它弄掉，董事长。今天美丽岛电子报民调又开始公布了，两个，一个国政民调是每个月做的，一个是每天做的滚动式民调，都已经掉了都掉到20%以下。另外一个就是他的副手现在居然出现了双重国籍的争议，那他还选得下去吗？那如果他选不下去的话，那这一次的选举不就出现了一个翻天覆地的大变化了吗？好像我跟你跟诸位观众报告一下哈，说柯文哲的总统局可以在今天，我敢宣布说结束了。敢不敢丢？就摩柯林动算了。结束了，他已经这个事情就是已经 game over。北屋啊，因为你看到所有的蓝军全部都回到了蓝绿军都各自归位，回到他们原单位了。对，因为你的交叉分析里面，蓝军跟绿也是国民党跟民进党各90%回到支持自己的候选人了。对，所以而且。
所以这个东西不可能变动。一旦回去之后，因为这个蓝军跟绿军本身都有庞大的陆军跟立法委员的选战开始了，对，所以这个支持度不会掉了，他回来就不会出去了。对啊，唯一有变动是阿北的20到29岁，20到29岁确实很迅速的不，他等于供应给了这个赖清德嘛，所以这个现在未来这两天的大转移。是等于说是柯文哲的这个5%的票转给了赖清德，对，就是说看到白绿之间产生一个非常微妙的快速的活动，对，跑过来跑过去，然后这个柯文哲的支持度完全没有影响到侯友宜，这个目前情况如此，对，那这个会继续发展下去，所以搞到一个什么情况呢？就是我们昨天谈的，柯文哲确实是可以影响。其国民两党任何一个人当选，这是事实。对，票到谁身上，对他就当选。所以未来决胜的关键数是很小。对，然后所有要抢票的对象，要去挖票的对象，都通通是柯文哲。就柯文哲是大票仓，对，每一个人都对着他，就是蓝绿都对着他去挖这个票。他是有关键的影响人物啊，然后就是燃烧自己照亮别人，伟大的柯P出现了。所以说现在的等于说到选举的时候，大概还剩下这个一个半月左右，柯P在燃烧自己，每天燃烧自己照亮别人，伟大的柯P出现。好，那反过来再来看他的副总统，这个是荒谬的事情。按照他的说法，我现在念给大家听嘛，他说这个哈，这个是他不觉得要对外公开放弃证明，很抱歉，台湾的规定，包括赖佩霞都是公开放弃美国籍的放弃证明，没错，要拿出来给中选会看，你才能够参加游戏嘛，很简单。然后他更妙的一件事情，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什么是美国政府？哎呀，这真是哦，无知的力量啊！你是谁啊？对，你跟美国政府的事情，你在选中华民国副总统，你是跟我吴子嘉的事情啊？你要没有资格，我就干你，就是你这资格有问题啊！资格有问题。你跟美国政府的事情，你是跟台湾政府的事情，你是跟中华民国国民每一个人的事情，所以这个目前中选会的回答非常好，12月5号给大家一个交代嘛。对，所以说，他现在不但是没有组织、没有人才、没有大将、没有路线，什么都没有之外。他连最基本的行政能力都没有，没有行政能力，他是一人党嘛，他是雍正皇帝，要行政能力干嘛？看谁不顺眼就好了嘛。他的目的，他讲话就是他的功能，在台湾社会就是骂人吵架嘛，好，骂人吵架就忘了把行政搞好了嘛，没有功夫去搞行政。好，现在问题麻烦来了，我们不这个完，这个事实就是他具备美国国籍，再来怎么办？中华民国法律规定，那这一组候选人怎么办？他可能早就放弃了、啊，不可能的。王定宇说，王定宇讲，我们还是要相信他，你就把你的放弃美国国籍都这个证明拿出来就好了。这剩下一个礼拜的时间，也没有什么好啰嗦。我要是吴欣盈的话，我就自己很爽快的告诉台湾的台湾民众说，很抱歉，我没有放弃美国国籍，伸头也是一刀，缩头也是一刀。干脆光棍一点，漂亮一点，或者柯文哲帮他宣布，我们这次有作业的疏忽，我们错了，我们这次退出选举。但柯文哲有讲啊，吴欣盈是现任的立法委员，如果有美国籍的话，你怎么当现任的立法委员呢？哎呀，这是他的说辞嘛。实际上你刚才讲过了嘛，我的好朋友李清安当年从市议员到立法委员，干了10-20年的公职啊，全部都有美国籍啊，对不对？我跟他们还是好朋友，我们通家吃好。怎么搞这么重事情发生？我还准备挺他选台北市长呢。挺他现在跟他交情非常好嘛，他们兄妹两个跟我都好友，就看得很窝囊嘛。你搞什么东西，这个也要骗？那这个骗可不可以骗过关？可以骗不过，因为没有人去做查核。对，那是属于信任你的，那是属于信，就是自己就牵结，牵结就好了。那是一个牵结，拒绝就好了。那这个现在这个都不要谈这些废话，阿贝在讲的话哈，现在本来可信度就不高嘛，不高吗？啊、他每天乱讲话，他是现在问题麻烦。他还讲说你美丽岛的民调要慎选可靠的民调，那可以，可是现在全世界有100多个国家在引用美丽岛民调嘛，你看 Bloomberg 在引用嘛，在日本的这个共同社引用嘛，美国金融、英国金融时报嘛，韩国的韩联社，全部是全世界。各大通信社在引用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不是我个人，是通信社在引用。那我现在讲后果很严重，现在讲最重要的是什么？吴欣盈如果不具备资格的话，就会被判定这组候选人的 disqualify，
就会被出局了，就被没收资格了。对，没收资格就是要两组候选人来打了，那就变蓝白两组蓝对决，一对一对决了，你知道吧？那对决的情况之下，就一个崭新的局面产生了。那这个空出来的这个20%或17%或15%大票仓，对，将来哈，这个花落谁家，就影响到台湾最后的选战。好，我看大家都没有想到，今天居然丢出这个震撼弹。你说这个，你跑过这么多的选举，这真的是天大地大的事情吗？宝杰哥，很可能最后中华民国的这个第16任总统会不会只有两组啊？刚董站长讲会不会只有两组？你说柯P真的选不下去？如果吴欣盈他真的还有美国籍的话，观众朋友，我一路顺下来哈，请注意听我讲哈，我现在也不敢再出去，因为我现在看不清楚，眼皮之外都是迷雾，怕摔倒。不能坐车。谈伟汉只要谈到柯文哲，他眼皮之外就看不清楚了。我看不清楚，因为怎么可能你会派一个有可能还有美国籍的人？然后来当你的副总统参选人，那你基本上你就是意图退选嘛，对不对？因为刚刚董事长在讲，然后我们在讨论这个话题，那可不可以换呢？如果是看起来不能换哦，而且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情，这是比扯铃还扯。我先跟大家讲哦，第一个扯就是说，宝哲哥，因为吴欣盈，我上礼拜已经跟大家讲了，他的好跟坏我都同时讲，可是柯粉就不高兴啊，你讲他这个家里面有这个哈非常多的资产，难道年轻票就会少吗？我跟柯粉讲哈，现在这18%嘛。你还在支持柯文哲，还在懂内他的，你们是这个铁粉，可是以外已经跑掉一群的绿跟一群的蓝，弄跑光光了，归位了。那不然他现在怎么会18？他跟28才对啊。第二个，吴欣盈他今天这样的回答，我很惊讶。而且他的整个竞选团队让他这样回答，我更惊讶，因为吴欣盈去年11月2号，我儿子生日那一天，我记得很清楚啊，他递补蔡壁如进到立法院，蔡壁如为什么离开立法院？因为论文出问题，对，所以吴欣盈递不进来。还有人大家讲说，对啊，所以蔡壁如就是选吴欣盈的扩大立席去弄掉五个立委，不分区，通通柯P下令要选区域，每一个人都去选。陈婉慧选宜兰，赖香伶选桃园，邱成员选中和，张其禄选文山，就只有这个吴欣盈他不用选副总统，他不用选，不用选还没事，然后他还去海选不分区，不分区海选还没被选上。结果呢，居然当副总统。可是你要问一下他到底有没有，所以对不对？独后吴欣盈，那你后没关系，你要把他当成宝没关系。我的意思是，宝杰哥，去年11月2号他进到立法院的时候，我们今天如果说我们要大学入学，对吧？哦，啊，组真卡组台中来台北，他还好，对不？阿妈不离来入学的时候，你是不是连你的身高体重什么有没有？你的照片、你的毕业证书、成绩单都备好好，好不好？你的身份证、你的印章，我拢传过后嘛。他到立法院去，他有没有出示他放弃双重国籍、放弃美国籍的资料？去年11月2号没有吗？没有。那我再跟观众朋友讲，很重要一点，大家都误会一件事了。我们的中华民国的公职机关无法判定对方是否有双重国籍，因为全世界有190几个国家，你无法通查，只有个单位可以，叫外交部。来，我跟大家讲一个事情啊，刚刚那个董事长讲了一个例子，太好了，因为当时我就是在跑那个新闻，跑了整整一年。李欣安，2008年3月21号。李庆安第一次被周刊写说他有双重国籍，他当下就否认。后来因为要选總統，他当下否认。后来因为要选总统的关系，所以呢，根本大家就去选总统了。马英九跟向庭那时候选总统啊。那选完总统以后，这个一周刊哦，他锲而不舍，五月再出一次封面，六月他连续三次讲李庆安有双重国籍，三次都没有承认哦。李庆安的理由很简单，第一个，我早就已经使用中华民国的护照进出美国，而且盖了签证。我没有美国籍了。第二个，1994年我担任台北市议员的时候呢，我就丧失美国籍了。他用这两个例子。可是为什么他可以从1994干议员之后，接下来4、5、6、7这样加起来四届立法委员？为什么？因为中华民国根本没有能力查验你是否有美国籍，所以到了那一年，已经这么多的事情以后，外交部决定去查了。宝杰哥，外交部去查的，外交部去跟美国查，而且一次放大决，查立法院113个立委。韩王金平通通弄进去，请美国给回复。结果美国在2008年马英九当选总统那一年，因为那时候大家在查阿扁的案子，所以这个新闻没有很大。回复立法院，回复外交部了，有两个立委有双重国籍，除了李庆安，有谁？一个叫李庆安，一个叫孔文吉。孔文吉对，那孔文吉也有。孔文吉当场出来看镜头，绝对不是，我怎么可能会有？好，那宝杰哥，我跟你讲，三地原住民那个，对，我也觉得奇怪。我告诉你，孔文吉。他确实没有，因为美国查到一个跟孔文吉的英文发音完全一样，而且宝杰哥，而且他的出生年月日通通一样的人，真假的？是个女生。对，我现在敢跟大家讲这个事嘛。所以美国一弄才发现说，
那个戴安娜丽就是李庆安跟另外一个孔文基，这两个人是一样的哦。结果就回复立法院，结果十二月二十四号回复以后呢，十二月二十五号李庆安就开记者会宣布，为了不让社会纷扰，暂停他的立委职务，他自己这样才暂停。对，但是呢，所以阿北讲就不对啊。阿北讲说，吴欣盈是现任立法委员，如果有美国籍，怎么当现任立委，早就出问题了啊。李庆安就是一个例子啊。对啊，李庆安当了十四年啊，从一九九四年当到二零零八年，一路从台北市议会，而且观众朋友那时候后来有个人很生气啊，陈时梦。因为陈世峰跟阿扁，宝杰哥就知道嘛，他跟阿扁去当美国籍，对，他去当副市长的时候，也有一个美国籍的问题。当时有很多的台北市议员联署批评他这个事情，批评联署人就有李庆安。李庆安对他讲说，你自己就知道有，所以我现在不是说阿北这个怎么样哈，他是不懂，他根本不懂嘛。因为今天有美国籍的人，他要当立委，他要当议员，他是蒙着当，因为没有人去查嘛。那现在中选会刚刚聪哥有讲哈，那一天到那个。中选会去登记的时候，有一个黄色的牛皮纸袋送进去以后，里面有一份是要求要签的，也是因为李庆安之后才加的，就是所有参选公职人要签署一个，我授权我们的中选会委托外交部去跟全世界各国的外交单位查核我是否拥有其他国籍的同意书，所以中选会据此同意书开始进行查核。那这个查核出来以后会有答案。那因为以前没有做这个事情，所以立法委员他虽然拥有，不是只有美国籍，其他国籍也不行啊。我们的国籍法是这样，不可以双重国籍。所以今天回过头来，吴欣盈讲这个话，他就跟他讲说，我去年干部分区立委十一月二号的时候，我就已经放弃了，就是这一张打开来看一下，这就是我的放弃证明啊，对吧？他不是就这样，但是他讲说什么？我现在也不敢，为什么不出去哈？他说这是很多年前的事情，跟选举完全无关，不觉得要对外公开放弃证明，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他的说法不干脆，但不能代表他一定还有。只是我要告诉观众朋友，就是说，如果他还有的话，那么将会变成两组。那宝杰哥，您刚刚一开始讲这个事情是谁爆出来的？是王定宇。王定宇啊，他是民进党的立委。他民进党立委现在民进党执政，他可能是不是有听到什么消息？而且他是国防外交委员会 okay, 外交 OK， 所以他可能有去查过。第二个，如果这个成真的话，十二月五号公布吴欣盈真的还拥有，如果假设有的，可能他是没有，他只是不会表达，他早就拿出来就好，他又不想拿出来。OK fine， 总之如果最后真的还有的话，万一还有的话，那么因为我们的宪法十六条文里面规定第二条第一款，总统副总统是一起选的。我们选举选台北市长的时候，有应副市长上去吗？没有。所以这一组是同一组参选人。如果其中有一半不见了以后，就归不着 all you 啊。所以将会变成蓝绿对决。那如果蓝绿对决的话，现在柯文哲拥有的就是年轻票跟这些他的铁粉。那年轻票如果跑回来竞选身道，这个事情可能对民进党还会更有利哦。所以一对一的状况之下的话，或许对民进党可能更有利。我不知道。但是所以吴欣盈跟民众党阿北，你虽然最近没有行程，你也不要急着去跑了，先把这个事情搞定。到底你的副手有没有双重国籍？这个事情姿势体大非常重要。好，所以辉臣，这场选举真是岁数如吉，乾坤猛前，是不是打到这个时候都已经登记了，冒出了一个立委副总统？之前大家觉得赖佩霞已经很扯了，就是因为赖佩霞很扯，大家注意到这件事情，就没有想到吴欣盈居然被点名，点名了后你居然的回答是。那是很多年前的事情，我跟选举没有关系，我不觉得我要对外放弃、公开放弃证明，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所以你就知道，你知道他们这些人多夸张吗？那个葛莱仪用了一句话形容过柯P， dishonest。我跟你讲， dishonest 不是只有个人，你们全部都是。太夸张了！我们当时在讨论赖佩霞事情的时候，你是在困，还是因为你看不懂？你听不懂 ，I can't understand， 所以我在看新闻，不知道说原来美国籍这件事情是副总统也不可以有的，对，不然怎么可能台湾已经吵了一轮，赖佩霞为了这件事情还特别去丢美国籍，不是更惨的是，就是因为这件事情。郭台铭完全得罪中国，也就是因为这件事情，中国绝对有美国在出手，也就是因为这件事情，我才要对你千刀万里追，这事情还不够大吗？对啊，就是一个赖佩霞有美国籍之后，大家已经下巴掉下来了。后来发现，其实美国政府在预期出乎意料之快，35天之内就让他弄起，大家下巴又掉下来了。后来发现中国不爽了，你美国介入介选，那我们也要出手，就卡碎了，大家下巴已经快到地上了。就后来现在突然之间那一组已经不知没有就是退选了，现在来一个登记好好的，没有想到你说只要沾到美国籍的，最后都要退选了。我跟你讲，
我觉得最妙的一件事情是，这个大小姐啊，长公主啊，竟然还有资格说，哦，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哇，你嘞，你太夸张了吧？你以为你现在在选美国副总统哦？你选台湾的副总统好不好？所以你就知道他们这样的回答。我真的对于整个民众党的政治人物，只有一句话：敢爱去陪啦。因都是这干啦，因都是这干啦，干你屁屁啦，我就是干啦，我就是那个，你给他信，他上次他是立法委员哦，他有签那个，假设他没有放弃，但他签了，那是犯法的哦。你知道李庆安好吧？你就在讲双重国籍，其实也没什么大不了。李庆安为什么要跑掉？李庆安为什么不敢带到台湾？你知道当时要给他追什么吗？从你当市议员到立法委员，你领的每一毛钱，每一个薪水。要不然你追回来耶，你想想看，你干过世界立法委员，你干过市议员，钱全部要追回来，那是一个很大笔的钱的。Hello， 人家是台湾全大五大家族星光家，他伦敦的一个房子六亿多，这所有事情都开过的，不是这个问题，不是这样的情况，而是你怎么可以在你明明假设，你明明知道你有美国籍的情况之下，你还敢签那个东西？啊、这个诚信原则，敢去赔啊！而且都已经这么久了，你到底还有没有？我跟你讲哦，这件事情哦，如果你发生在美国，你不用做人了，因为美国是非常重视所谓的诚信原则的。第二件事情，你不是满口英文吗？你不是在国外长大的吗？难道外国的教育让你变成是一个这么不诚信的人吗？所以我现在是希望他最后其实是抛弃了，就丢出来哦，大家就没事，就大家就闭嘴了。不然的话，我真的会觉得这个长公主哦所弄出来的一个风范，她的那个情况是让我们真的，因为我们现在不太敢骂她，你知道吗？为什么？据说她连身上穿着全身名牌，有媒体记者写她行文问人家说：“你怎么可以写我这样？”啊，奇怪了，我们买不起，我们认得名牌不行吗？你全身名牌怕人家讲，所以呢，现在大家讲他一方面要很小心，但一方面就是那几个字，盖那给赔，而长公主真是凶干。所以纪平，这个炸弹也太大了吧？你们现在国民党得到的讯息是什么呢？当然他现在不会缺钱，刚刚慧真讲到了，他当然没有这个钱的问题，但是恐怕会有刑期的这个状况，因为这个会有使公务人员登载不实以及这个伪造文书的问题，这是有刑责。对，当然，但是当然他们家的财力一定请得动律师啦，如果真的有这件事情，这是刑责问题，会有刑责问题。但如果你打这个官司，律师帮你打官司，他可能可以说不知道，他也不晓得有这种情形。打官司打到后面，你可能就是变成说，他又没有前科，你可能就缓刑啦、啊。怎么可能不知道？赖佩霞整件事情怎么可能？你有很多在这个法律的攻防，他可以说他当又没当过立法委员，他也不知道有这种状况。反正有很多各种可能，就是有待于律师在法庭之内去攻防。所以这是刑责问题。总之，这会有刑责的问题啦，不是只有这个单纯的这个钱的问题。就像他今天到我这个桃园市平镇区，我的选区，他去办这个座谈会，他也自己带了这个500份的这个宣传品去。我第一次看到总统副总统候选人可以自带宣传品，所以果然是自带粮草的候选人。所以说明了财力这方面对他来说没有问题。但国民党今天下午听到这个状况之后，要注意哦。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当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是今天傍晚5:28，等于我们录影前不久而已。那国民党一听到消息，那时候都还没有什么电视台报，也没有什么媒体在报出来，突然看到网络有这个新闻出来之后，也突然愣了一下。有点担心这个万一是真的的话，也一直到处在打听说，吴欣盈如果有双重国籍，这是不是真的？到现在没有人能够证实他到底有没有放弃国籍，有没有那个证明，不知道。但就国民党立场，今天下午听到这个风声的时候，希望他有，希望他赶快拿出证明。比柯文哲还紧张，因为就像伟汉说的，万一他真的不能选，柯文哲因为他而丧失总统参选的资格的话，那里面的年轻票恐怕流向最归得利的就是赖清德，所以国民党希望柯文哲撑住啊，要出这一招。所以国民党希望柯文哲撑住啊，希望吴欣盈没事啊，他至少在那边，他可以把20到29岁、30到39岁这一股年轻票很固定的在柯本身上，在柯P身上不会跑掉，因为这个民进党也拿不到，民进党也很头痛，他们就认为说选举前一个多月不到50天，我放弃了嘛，反正在柯文哲身上。但如果柯文哲不见了，在这个场选举当中，如同伟汉刚刚所说的，变成蓝绿对决的话，不见得会蓝营跟对国民党有利，这批年轻票会不会有可能又流到了这个赖清德身上？这是我们所担心害怕的，所以希望柯文哲能够赶快想办法跟吴欣盈谈一谈，吴欣盈能不能有一些证明赶快拿出来，
我们现在对柯文哲充满善意，所以我们现在有点紧张，所以他们反而不太去敢评论这个事情，希望 hold 住，希望吴欣颖赶快把证明拿出来，所以就变成这种很吊诡的情况啊。